天地之初，始于混沌。西南海黑水之间，有灵虚之渊，上有神木，上止于天，下通三泉，指定有天地规则，叶落则日月轮转，果落于地，化为巫族。张神木，一控万民，万古轮回，不曾更改。只有你心知，晦暗而生，天地由明转移。弱肉强食，纷争不断。老夫此去，不知生死，不知年月，唯有垂去神木，剑斩尘归，为我人族重开天地。无图如雾，勤习武艺，锤炼极心，不得寻武。